泰国最期待的行程就是要桑检。耶！这一间我们已经放入口袋名单很久了，门口就闻到精油香气了，很香，淡淡的香味。环境非常的舒适。对，那我们4个人在同一间。我们要去我们的亲子房。对，这个是我朋友的房间，这个按摩环境真的是太舒服了。现在按完摩要来吃饭，今天的重头戏，按完摩直接楼下就吃饭了。私房菜。对。哇，你们按摩完胃口大开耶，每个饭都装很满。你们刚按脚按的如何？很舒服，很舒服哦。你说哪个好吃？这个猪肉，那个应该松板猪。好吃，赶快吃很好吃的。拜，按完了，我们好了，召回 TT Paradise。